在宜兰有一名女子，她半年来不断的咳嗽，而且会经常的胃痛。在就医之后才发现，她的胃里面竟然有一支是10公分长的钢笔。那幸好及时取出，所以没有造成生命危险。第一个，这笔蛮长的，那它也生锈了。那我们在异物夹当中呢，常会在我们的食道跟胃交接的地方叫贲门会卡住，大概来来回回大概夹了将近10次左右。那好不容易还顺利的把它从这个胃从我们的经过胃食道，再用口腔把这个异物把它取出来。好，真的有点触目惊心哦！这名女子呢，疑似有情绪困扰的问题，平时就有喝酒的习惯，而医师就研判说，可能是酒后不小心把笔吞下肚了。而钢笔呢，就因为长期被胃酸给腐蚀，拿出来的时候呢，已经是生锈发黑，但还好已经取出，否则如果造成腹膜炎或肠子破裂的话，可能会要人命。